台湾话艺术水阁好，阁将解说两句话含你做参考。解说解说解文说理，感谢感谢真侪好朋友拢讲，即卖要教幼婴仔学台湾话，爱看解文说理。啊，阁将咧想，较早老辈咧教囡仔学台湾话咧，拢念囡仔歌。我去变哦，变日本时代中华地方流传的囡仔歌，咧教囡仔吼，学习生活中万事万物，有动物，有树丛。有日常的器具，先教囡仔学学一个讲暗时的叽叽叽，迄款的动物叫做暗波鼠。来，囡仔乖，你教我念，讲暗波鼠，好咧咧，好要嫁，嫁倒位，嫁池仔尾流，池仔尾流无绿豆，嫁水喉，水喉水灵秀，嫁蛇流，蛇流要结籽，嫁鸟鼠。无绿豆讲嫁水喉，再讲稻谷的，咱知影好会当掠来做。好卡啦，做好虾，这是上农村的气库。啊，不过吼，最好的特色就是最灵秀，你知道？即马稻谷，搁倒过来讲过下流，啊，下流都过气啊，甲最后哪有牵连？无啦，稻谷吼幼囡仔好气，啊，下流我哪有伊的特色讲下流要结籽，伊我哪唔娶你？啊，无咱就爱来过鸟鼠，啊，过来嘞，囡仔管哪念？讲下流要结籽，过鸟鼠，鸟鼠要问空，过钓鱼翁，钓鱼翁要钓鱼。过上钱，上钱要三网；过五酒桶，五酒桶要五酒；过扫酒，扫酒要扫色；过卖十色，吼、哦，真趣味。教囡仔知影讲有一款鸟食，咧食鱼啊，或者钓鱼翁。了后，佫教囡仔讲上钱会三网，佫教囡仔讲要过几去吼，按波车去过五酒桶。唔啦，人唔带你，因为伊要五酒嘛，过去。过来过去，结果对卖十岁来啦。但吼卖十岁安怎样？囡仔乖讲卖十岁要摇铃铛，过西宫，西宫要读书，过破布，破布要布衫，过签单，签单要打草，过死狗，死狗人要抬，过来过去，过到一个老奴才。当然，咱今日咧念，唔呐，干呐讲学台湾话，搁怀念农村时代。像讲签单，就是相对平单，吼咧打草的；啊，破布要补衫，这种介趣味稻谷的言语，这就亲像啥？亲像咱另外一条囡仔歌咧念稻谷，我呐咧教囡仔讲：火金菇来食茶，茶烧烧要食金蕉，金蕉冷冷要食冷硬，冷硬无肉要食猪肉，拢同款。教囡仔学习生活中，你看到。万事万物一定有固定的特性，幼囡仔安尼对咧念，伊会晓记，慢慢台湾话伊也吸收，也同款的进步，也同款的愈学愈好啦。